把驴头肉扒下来，啊，咱这头肉还没吃就闻着这么香了。驴头来了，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今天整了一条大驴头，我们烧洗干净了。今天吃驴头，今天这驴头是拔过毛的，已经很干净了，我们再给烧一下就好了。 好了，烧好了，烧黑的地方给它刮洗干净了，换上清水，再给洗一遍，把下颚给它割开，牙敲掉，嘴里面给它洗干净了，嘴巴里面给它洗的干干净净的。 这眼睛里面也给掏的洗得净净的，把耳朵也切开，给它洗干净了，把鼻子也给洗干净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驴头已经洗好了，今天我一个人给大家做个驴头宴吃，先给焯水，多来点葱姜。 再来2点豆子白酒，粉末上来了，给它撇掉。朋友们，水烧好了，捞出来。哇！焯完水，再给它清洗一遍，把这口腔牙子给刮掉。 放上清水，再彻底的清洗一遍，就开始卤了。倒油，锅中倒油，炒到葱油汁，倒入葱姜，慢慢的把葱姜香味炸出来，炒到葱面发黄，倒入开水，另起锅炒个糖色，换上冰糖，糖色炒到枣红色，倒入开水，炒好的糖色倒进去。 驴头我们准备了些白芷、荔薄、砂仁、草果、罗汉果、陈皮、桂皮、八角、丁香、豆蔻、鲜叶、花椒、山楂、栀子、小茴香，再来上些辣椒，加食盐调味，加入了生抽增香，捞出，再来这个花雕酒，驴头下锅，火加旺，入驴头。 驴头快落好了，我们调个料汁，先切点辣椒，再拍根大葱，再来点辣椒面，给它多来点，放上热油，再来点白糖，一点点蚝油，一点点辣鲜露，多来点酱油，最后来点点醋，再做一个醋酸汁，压点蒜末，加点盐进去，倒上醋。 驴头卤好了，出锅，吃驴头喽！把驴头肉扒下来，把这头肉还没吃就闻着这么香，把头都裂开了，冻得很了，时间轮到了。 啊，你很厉害！切驴头，驴口条，驴耳，驴腮帮，好了。 来点醋汁，来点料汁，吃，哎，好浓。
这味道还是挺不错的啊、哦。真棒，这特料味道是啊。嗯。看，好香。这六汁调的好，尝尝可口。我大姐，没牙齿老太婆都能吃到。这喝啤酒，干净。哈哈哈！下午天喝个酒，暖和暖和。快吃，快吃。这儿说这次这次就是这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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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嗯，再尝尝一下，来，干一杯，干一杯。大块肉吃着，大碗酒喝着，吊个个。刚才这就吃，你就。连放放，连放。